方面来看到，民进党发函各地方党部，要求有意参选立委初选的党内同志，3月10号到初选时程结束，不得悬挂跟党主席赖清德的合影看板跟文宣，也不能出现赖清德唯一支持的相关文字。有立委日前是挂出了这边跟副总统赖清德的合影看板，不过现在党中央是下令要参加初选的立委不得制作跟赖清德合影的看板或文宣，就连赖清德唯一支持这种文字也不能出现。为了维护公平性，党中央发出公文，3月10号到24号立委初选结束，禁止悬挂合体看板，以免误导民众。几年前就开始沿用到现在，那这是对公共财的一个尊重，那也期待在于初选的过程当中，大家可以更公平。如果有违反相关的规定，除了会送选策小组做讨论之外，进一步也会移送中评会议处。事实上，去年9合一大选也规定不得和选对会成员以及蔡英文、赖清德等人合挂看板，就是为了避免屏东县长初选恶性竞争重演。现任立委张宏禄面临民进党新北市党部主委何伯文挑战，两人双双挂旗和赖清德合体看板，甚至就在隔壁。党主席在面对初选的过程中，必须维持党务中立。那如果过去有悬挂合照的看板啊，并不溯及既往，规定不溯及既往，因此看板无需撤下。另外，赖清德本命区台南子弟兵郭正惠要挑战立委赖惠媛，两人也挂起赖清德同框照。既然党中央做出这样的一个决定，我也会全力配合，我会主动的下架所有的一个跟赖清德合照的一个看板。五线人优先诚信条款以及公平公正公开的初选制度，我相信这个就是民进党的格局。合体看板从南挂到北，从诚信条款到禁止合挂看板，赖清德不断出招，就怕立委初选还没起跑，党内提前掀起茶壶风暴。记者陈婷张世泽台北总报道。政坛焦点来关心，国民党中央日前启动了2024的提名作业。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就在脸书PO出他拜会前党主席吴伯雄的合照，并且称赞吴伯雄16年前是无私无我，团结党内，才能带领国民党重返执政。而如今朱立伦的这番话似乎有效仿吴伯雄的意味，也印证了先前党秘书长黄建廷所说的，朱立伦说人选不用考虑他。为了2024总统提名，朱立伦到伯仲基金会登门拜访，征询前党主席吴伯雄意见。朱立伦大方在脸书公开会面照，感谢吴伯雄倾囊相授，还说佩服伯公无私无我的精神。文中还特别提到16年前国民党同样在野，当时作为党主席的吴伯雄就是坚持无私无我，团结一切可团结力量，才让国民党重返执政，所以应该秉持这样的决心，放下自我，一切以大局为重。朱立伦这番话是暗示自己要当吴伯雄2.0吗？吴伯雄是国民党里面极少数雍容大度当党主席，但是不参选总统的党主席，不为自己而去谋取什么样的权利，还为马英九量身打造，把这个排黑条款给剔除，让马英九虽然被起诉，但是仍然可以被国民党提名为总统候选人。2007年已经在野7年的国民党局势混乱，基层焦虑，当时就是吴伯雄扛下党主席，为马英九扫除参选障碍，团结党内，成功把马英九推向总统大位。后来马英九传出要回任党主席，吴伯雄就不再竞选连任，也被视为是成全大局的牺牲。吴伯雄任内还有个非常重要的攻击，就是促成了国青的合作。吴伯雄除了团结党内，也团结非绿阵营，让国民党重新掌权。如今局势不谋而合，朱立伦先前已经透过党秘书长黄建廷表态，不会将自己纳入民调。这一次吴朱会面，是否是朱立伦再一次证明自己只抬轿不坐轿？2024这一局，甘愿做一次造王者。记者曹天、曾国峰采访报道。